美国海军2022年的预算出台，国内海权论者震怒，新舰可以躺平，老船延迟退休，未来拿什么对抗中国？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小飞。美国媒体呢，福布斯网站报道了，说美国海军公布了2022财年的预算提案。这个提案一出来啊，美国那些海权论者、对华的鹰派人物就不高兴了。他们为什么不高兴呢？因为民主党、共和党不是两党早说好了吗？说美国海军应该大幅度的增加舰队规模，要跟上解放军海军的建设速度。你看人家解放军一年造多少船，再看看你们美国海军一年买多少船，叫什么事儿啊？比如这个美国众议院军事委员会副主席就着急，他这么抱怨的，张口就是中国是个威胁呀！你现在不建设海军，以后出了事儿再问我们的航母在哪里，喊什么呀？到时候就晚了。所以现在要扩充海军，就这么一位。那么根据2022年这个预算报告啊，美国海军拿多少钱呢？是2100亿美元。这些钱里边支持新舰艇建造还有研制的费用加在一起300多亿美元。这钱怎么花呢？我们看一下这个列表啊。比如说新的弹道导弹核潜艇哥伦比亚级要继续掏钱研制吧，并且要建造购买第一艘，这笔银子50亿美元。2艘新航母还得接着造，那么算下来2022年造2艘新航母还得花29亿。攻击核潜艇计划建造再加10艘吧，其中2022年就要采购2艘，这笔银子接着花69亿。另外呢，还要买一艘新的伯克3级驱逐舰，另外还有新的补给舰、监听船、拖船、大型无人艇等等。最后2022年实际能够到手的各种船只8艘。但是同时你一算啊，要退伍的船倒有15艘，其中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要退7艘，滨海战斗舰要退4艘，2栖攻击舰退1艘，攻击核潜艇退2艘，拖船退1艘。这7艘巡洋舰一退，海军的防空火力就减了不少了。所以有人建议啊，你要是嫌退得多，你再保留4艘，这4艘延迟退休。至于说那4艘滨海战斗舰，那根本就没人要了，因为发现这船造出来啊，定位不清，点错科技树了，没什么用处，干脆彻底放弃。更倒霉的是，这些滨海战斗舰的建造订单还没有完成呢，所以钱还得掏，船还得造，造好之后呢，还得接收，接收之后还得安排退役，全是冤枉钱。而且这钱呢，你还不能不花。一方面你不能得罪造船厂啊，另一方面船厂的项目要是不够，就得裁员。裁了员以后，很多熟练的造船工人流失了，美国海军也损失不起。所以原来说要把美国海军主力的水面舰艇啊，从不到300艘扩充到350艘，结果2020年一看，不仅没扩充，净数量还少了7艘。但是没辙呀，国会不愿意多给钱，海军也没办法，还要跟国会继续磨，争取呢在这个预算之外再给我多加几艘。比如说呢，他要求这次呢你多给我16亿美元，因为我去年答应买2艘伯克3，结果只买了1艘，你今年赶紧再给我多加16亿美元，我好多买1艘伯克3，不然的话这个船厂算我违约，罚款还得罚我3300万美元，真是着急。不过呢，就是面对美国海军这个现状呢，我们还不能够幸灾乐祸，觉得美国海军已经衰落了，马上就不行了，还不能这么比。美国海军现在是没钱，也是因为国会没钱，国会没钱是因为这个经济原因造成的。而美国呢，这个经济好像今年还是有一点点复苏，所以未来来看呢，他们还是有可能集中力量对付我们。特别是美国的这个军队整体预算下降情况下，海军的购买装备的这个费用比去年还上涨，值得我们警惕。不过美国海军呢，到底还是瘦死骆驼比马大呀。即使这次退役的攻击核潜艇虽然是退了吧，但是性能和火力你放到世界范围看还是比较强大的。美国呢对中国海军发展的速度啊有一个焦虑，也是因为我们发展的速度超过了美国，而不是我们整体实力已经超过了美国。我们要在太平洋上和美国海军保持一个平起平坐地位的话，还需要长期的继续努力。尤其是中国海军发展现在也面临一种紧缺，美国人缺什么？缺钱，缺的是船，人家不缺的是经验。而中国呢，是更需要高学历、高技术人才，能够快速的补充到海军队伍里。船造了这么多，新锐舰艇一艘接一艘下水，但是得有足够的人去接装才行。只有高科技人员足够多，海军才能让新船快速形成战斗力。所以两者相比呢，美国那边是人等装备，我们这边呢是装备等人。某种程度来讲，可能后者需要的时间还会更多一点。好，关于美国2022年的造船计划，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，我们下期再说。